腾讯体育8月15日讯，据意大利米兰体育报报道，意甲升班马帕尔马将继续引援补强阵容。他们希望在意甲转会窗口关闭前能签下和北华夏幸福的热尔维尼奥。重返意甲的帕尔马在今夏已经花费了1300万欧元引援，包括以150万欧元从国米签下法国边锋比亚米，以500万欧元租借那不勒斯的恩格尼斯·格拉西。而意大利媒体表示，帕尔马的引援工作并没有结束，他们正在尝试压哨签下克特迪瓦边锋热尔维尼奥。意甲转会窗口将在8月17日晚关闭，留给帕尔马的时间显然不多了。由于摩洛哥前锋夏兰比加盟，31岁的热尔维尼奥在2次转会期被和北华夏幸福撤销了报名，他也一直在为返回欧洲而寻找下家。不久前，热尔维尼奥曾与土超的加拉塔萨雷有所接触，甚至有土耳其媒体表示双方已达成初步协议。但据土耳其媒体 Vatan 的最新消息，加拉塔萨雷更希望引进防守端球员，已基本放弃热尔维尼奥。热尔维尼奥与和北华夏幸福只剩4个月合同，而且又无法参加中超联赛，相信华夏幸福不会对他的离开设置太大障碍。而热鸟曾在罗马效力过3年，对意甲赛场也非常熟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重庆当代力帆老板蒋立章在去年11月收购了帕尔马60%的股份，并成为帕尔马主席。唐小米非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